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天宇宏图。我们都知道，睡觉打呼噜的人，稍稍调整一下睡姿就能重归平静。就有这么一张智慧床 ，SleepMember 360，可以自动调整你的床垫倾斜度，让你呼吸更为顺畅，而停止打呼。这样不仅使你的伴侣能安然入眠，对打呼噜的你其实也是一种保护呢。节约上洗手间时灯光太亮，睡意全无，一片漆黑，免不了磕磕碰碰。SleepMember 360可以准确捕捉你的起身动作，自动亮起的微光既能记忆适宜睡眠温度，让你重回被窝依旧温暖。床垫中的全覆盖感应器能够记忆你的睡眠习惯，逐步调整不健康睡姿。每天晚上你的睡眠时长、翻动情况、呼吸、心跳频率都能通过手机行动装置记录下来。根据它的睡眠健康数据，更张弛有度地进行身体锻炼。怎么样？这个 SleepMember 360智慧床是不是很给力呢？更多精彩科技资讯，关注天宇宏图。